喂，莫洛，哎，说话啊！哎，大师啊，我其实也是今天刚说，然后也是之前那个你前面连的那个五险一金那个问题嘛，确实我们是不知道这个病，然后目前就是说也在工作了，但是他给签了一个什么不给交社保的那个同意书，我虽然说知道这个是没用的，但是我算了一下我的工资跟他有没有补钱，这个确实是没有补进去的。完了呢？目前就还是比较在意这个吧。为啥不去能补进的地方干？哎，混不出头呗，还能咋办？混不出头，为啥不去正经公司干呢？小地方，我在那个为啥不去大地方南干呢？宁这块儿，大地方之前就是出来工作实习的时候有进过厂子，但厂子的适应不了吧？就是所以你是想给自己的妥协找个借口，社会所迫，生活所迫。不交五险一金1分钱也不多发，交完五险一金的跟你不交五险一金拿一样工资。对，啊？是没区别，说实话。什么叫没区别？一不一样？我问你。我算了一下是一样的。你算了一下是一样的，你有数据？你们厂里面有人交五险一金吗？领导那边不知道，但是如果说按照我自己他给我谈的工资还有劳动合同上面写的话是一样的。就是你劳动合同，你根据劳动合同上写的工资判断，你不交五险一金也一样。对。那你为啥不要呢？你1分钱便宜没挣着，你为啥不要五险一金呢？我就是入职的时候，正式签合同的时候，那你为什么要签合同呢？不签可能就干不了呗。那你为啥要干呢？那不干就没饭吃了。就整个城市就这一个活干？也有，但是如果再找到后面，就可能就睡公园了呗。那你现在挣上钱了，1个月2月了，这兜里面放上钱了，那为啥不去找别的工作呢？也是啊。哎呀，国内是真好啊，真的。就是都说我是中吹，国内是制度好，社会好，国内是真的好。真的，国内是真的好。来吧，老阴茶记，老阴茶记来说。就你这种人，不是说饿死的问题，这种人是该变成流浪汉，或者是就是一天就挣点钱，挣点最底层的钱，保险啥还没有，当黑户，就应该当黑户。完了有病不敢看，大病不用看，看不好，小病不用看，能挺住。这国内是真的好。来，安好，骑摩托呢？杀猪了？放血呢？哎呦我操，没气儿了！哎呦我操！不，你这呼噜打的别人咋睡呀，哥们儿？我操，嗷嗷的！你这隔壁邻居，我说实话，这半夜听着不以为你隔壁闹尸变，我们闹丧尸了，好像。这呼噜打的！我
讲话，刚才那老 A 就翘头开骑摩托翘头，也不至于骑出这动静来了。真要命，真要命！让他睡吧，现实有孩子，估计白天带孩子挺累的。拜拜。